欢迎收看30岁猫狗双全的香格里拉自驾游 Vlog。这水好冰哦。Hello， 朋友们，早上好！今天是我们带着2猫1狗到云南旅居的第55天，现在是早上的8点39分。今天是在纳帕海边醒来的一天啊，现在的气温就是9度这个样子，有点冷。兄弟俩都出来放风了。于师傅，他们一眼去一个方向，你出来帮我盯一下。你跟着胖跑，草坪上都挂满了露珠，亮晶晶的。这3头小羊各有特色，一个带了黑围脖，一个是中分，一个是3毛。它不怕人，但是怕狗。你看我已经走得很近了。小羊啊，你看它是3毛，看见没？中分我带你们看看。中分呀，中分看见没？它过来了。3毛我可以摸你吗？不怕人的。这边还有大白鹅，看见了吗？兜了一圈回去了，我得收拾一下了。哎呀，歪歪，哎呦，最开心的就是歪歪了啊，住在这儿。于师傅刚刚逮捕了一个逃犯，墩墩也是好喜欢这里，一开门就到草地上狂奔，狗里狗气的，不愿意了，不愿意回去。你今天穿的衣服颜色跟墩墩一模一样哎。胖胖喜欢隔着窗来看，喂他们吃个饭。你看紫外线有多强，这一会那个眼睛就黑了。在什么地方能给我搞一块这样的地皮？战术咳嗽。出去溜了一圈，回来拉屎了，准备吃饭。OK， 爸也很健康。哎呦，我就说许翠花带啥严重吧，你看看这地上。我们还是给他们吃这个，给歪歪搞一点这个蔬菜。把自己饭搞洒了吧。歪歪的，你们的。哎呦，一不小心把歪歪放外面了。2只小猫咪就在民宿里休息。我爸在换鞋子，给你们看看我波波摩佛的完整体。上面很肿，下面很轻便。带你们去看马，要想马儿跑，得给马儿吃草。不要去追兔子啊！我警告你，歪歪啊！这边还开了一些花，好漂亮，好鲜艳，太夺目了吧！你们要不要开得这么招摇啊？它开的就跟我巴掌这么大，小心有人想要踩你们哦。3匹大马带着1匹小马，我也很好奇纳帕海为啥叫海，反正这个季节我是没有看到它变成海的样子的。它被露水打湿了，吹不动。缺氧。故事的小黄花，从出生那年就开着。我们餐厅在那边，准备过去吃早饭了。哇，真的好刺眼，这光比也太强烈了。大早上的啊，明暗交界线超级明显。哎呀，这腿跑得湿漉漉的。哎，我看看于师傅换好衣服没有？哎，这个大花姑娘每天换衣服都要好久时间的，看得见我的脸吗？不，你们并看不见，所以我化不化妆都没关系，对不对？这个玻璃的雾气终于散掉了。好了吗？你别呜呜叫啊！你这是客人，你不是主人。过来，过来。餐厅，我爸喝粥，再拿几个玉米，拿4个，我喜欢吃玉米。要拿个橘子。我们的米线好了，自己加调料，我喜欢吃榨菜。橄榄菜。香菜。于师傅，你拿筷子了吗？烫烫烫烫烫！
好烫。云南这边的民宿跟酒店好像早饭都是提供的米线啊。No Y Y。这个是咸辣口的，昨天那个民宿吃的比较家常，比较清淡。爸爸，我们今天去哪里？要不我们先去普达措，下午的时候我们再去那边看寺庙，看完寺庙吃晚饭就回来。吃饱了，我们去那个草坪上喝杯咖啡。小龙啊，小龙，好稳重啊，就是成熟狗的稳重。小龙不爱跟 Y Y 玩的，你看人家小龙都不爱跟你玩。小羊，你也不要长那么胖哦，容易被人吃掉哦。这个小木屋是咖啡店，昨天有没有给你们介绍？好像没有，对吧？那小木屋关了3只伯恩山。我爸喝桂花拿铁，我们一杯桂花，一杯生椰，一杯美式。我还拿着我的橘子呢，你想吃橘子吗？酸薯。你们看看它的脚，哎，好成啥样了？这个脚脏兮兮的。小时候想脱离的地方，现在就想回去。我爸爸刚刚说，我们这个年纪的应该前进，他这个年纪的只会回忆了。咖啡呀，咖啡呀，朋友们。爸爸给你吃橘子。他的手冲160。我们现在准备出发去普达措国家森林公园了。我换了一下衣服，把那个毛衫给脱了，换了一件。我说话怎么这么喘？换了一件这个速干的运动短袖，虽然没有高反，但是说话好容易喘啊。出发！而且显得气氛。我租个车，我你在这拍照呢，拍个照片，耶！距离那里是33公里，开车的话42分钟。然后今天姐姐开车，帅的嘞。景区门口有个加油站，我们车还剩不到1格油，加油。非常豪横，直接加满。现在是7.8块一升油，哎呀，我的心在滴血。515，冲刺！你知道一个电车车主加了500块钱油的感觉吗？要晃一下。这太久没有加油了，是不是？普达措国家公园，狗狗要寄存啊！刚才售票处的工作人员告诉我们，我们要去访客中心问一下这个狗狗能不能带进去，看一下要不要寄存之类的。我们在网上看视频是，可以看一下先吗？可以。工作人员告诉我们，宠物必须要寄存。以前是可以带宠物进来的，然后现在新的规定是不可以带宠物，但是他们这边是有免费的寄存。然后我们现在去看一下那个宠物车的环境，寄存的环境。他们说这里玩一圈下来大概3个小时。看到了，它的寄存点就是这样的一个公交车，这个车里面是这种笼子哎。我们决定还是做个登记，来都来了，我们快的走一圈。放在这里啊。浓的，温够哦，我们走上去叫一声。绳子放下面。给它倒了水。好。待会儿你看我。歪歪，你在这里等我们啊，我们快的就回来了。举着狗走出去就可以了。好。不用从那边走过来。好。对。我们去买票。进来了，我们快的玩。歪歪就在那辆车上面呢。
普达措这个公园特别大，我们要坐大巴去第一个游玩点，然后玩一圈之后，再坐大巴去第二个游玩点。说话真的喘。我怕他以为我不要他了。第一次做攻略失败，总不能到了门口又返回去吧，而且又带着我爸，只能委屈一下歪歪了。我们周围的人都在吸氧，你们听那个声音就是吸氧的声音。没有跟他分开过这么久，要3个小时起码。现在是1点12分。现在我们将乘坐观光大巴前往公园内的第一站。我们在第一站下车了，这边有个2公里的徒步，都是这种砂石路。其实 YY 不来也好，因为他最近走路也走得很多，他那个脚垫都已经磨薄了，我摸着能感觉到。风景还是很不错的哇哦，这是小溪边，我爸要进去看看。完了，我感觉我们不能快快的结束了。这里有一条河，好漂亮。拍完照了，有点热呢，走吧。我觉得还是很适合大家来走一走的。如果不是下雨天的话，很推荐啊。因为你这些植物，你只有走到这里，你才能观察到、感受到，对不对？我少说点话啊，我有点喘了，现在。没见过的植物，你好悠闲哦。最喜欢的地方养老的地方。可是这里面不属于任何人，没有办法。那边的树林秋天应该很好看，现在已经有一点点黄黄的感觉了。这水好冰哦！biu biu biu， 快走，我还要接 YY 呢。主要是我爸爸太爱拍照了，进度稍微被拖慢了一丢丢。配合我爸拍照呢。现在的海拔是3400，将近3500哦。这个河边它起码拍了10个点了，咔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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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360度的拍。好看吗？好看好看好看呀！一脚我爸。不听话真的是。好小巧，好可爱的马尼塔，稳重一点啊！可以，祝大家恭喜发财。这个是帮于师傅堆的，可以 ，nice。像不像那种《山楂树之恋》这种电影啊？女主角坐在下面，等待迟迟还没有归来的郎君。我爸说这河里有石斑鱼，我真服了。我们还要坐车，还要再上去，还有2个点，你听人家解说了没有？我们还有2个点呢，还要去划船。所以你在这里拍，你手机够不够内存呢？我问你。这石堆也太多了，我的天哪！200年后又是一个人类未解之谜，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石堆呢？为什么呢？我生气了，我不跟他们玩了，他们太慢了，YY 都急死了。咦，好多石堆！滴，哎，你怎么出？哎呦，你怎么出现在我前面？哦，上来了，这里开阔了，你看看这些矮矮的小植物，老可爱了。丛林迷宫，掉了就掉了，我再给你捡一片更漂亮的。好多，还是10%。真嘟假嘟啊！我被松柏伤到了，松柏，你怎么伤我 ？Rainbow， 我给你拍照，于师傅，你把相机放下。我们没有走错路吧，爸爸？说好的悠悠步道呢？这是悠悠，累死我了。悠悠步道一点不悠。现在海拔是3530，太久了。还好没有带YY来，要不然我谁都不愿意抱。
我们向左走就到终点了。走出来了，我们要去坐大巴上第2个观景点了。现在已经2点42了，我们爬这个悠悠步道爬了1个半小时，1个半小时差不多。我爸已经丧失斗志了，不想跟我们去了。这是很漂亮的地方，肯亚博，我太会享受了。现在是3点40分哦，我们上来第2个景点花了1个小时。Break my heart, walk away. How can I go on without you, girl? I'm breaking. I wake up and I don't think I'm gonna make it. I think of you, it's over too soon. I'm going crazy. You broke my heart and I'm still here, I'm asking why. I can't forget, I'm running circles in my mind. I'm alone at night, don't wanna open my eyes. Can you show me the future? Turn the page. Always knew that I'd lose you, run away. Love will never be the same. Break my heart, walk away. Break my heart, walk away. Will you show me the future? Turn the page. Always knew that I'd lose you, run away. Story's over in the rain. Break my heart, walk away. Come back to me, don't say it's 景区出口。我们准备回去了。对。吃了一个巨好吃的藏餐吧，应该是手抓排骨，老香了，好好吃。